你好，我是雨萌，今天跟大家聊一部我最近看的新电影，就是赵婷的那个《哈姆奈特》。故事很简单啊，说的是一个叫 Annis 的女生生下了2女1男，结果她的儿子在黑死病横行的时候就去世了。Annis 的老公就用儿子的名字创作出了一部戏剧作品，这个戏剧作品就是《哈姆雷特》。说到这里，大家应该就知道我是在说莎士比亚的家庭故事了吧？毕竟就算你不知道莎士比亚，应该听过那一句1000个人心中有1000个哈姆雷特吧？不过我要在这里先说一句大实话，就是我在看哈姆奈特之前，我确实没有跟莎翁联系起来。毕竟我不是莎翁迷，虽然我本人是很爱看那些乱七八糟的话剧和音乐剧啊，但是我对于莎翁的了解就仅限于4大悲剧和4大喜剧了。也仅仅是因为大家在买票的时候，然后我就跟着买，就觉得经典之作嘛，我总得看一看啊，所以我就会看过那么几部经典之作。更别说这部电影的原著哈姆奈特了，我可是一点都没看啊。今天我们就根据这个电影本身来聊一聊。电影本身我是蛮喜欢的，因为赵婷她用了一个女性视角去诠释这个故事，它其实跟原著有一点不太一样。不太一样的地方在于什么呢？就是原著它是用螺旋式的一个叙述方式，比如说我们可以从哈姆奈特的视角去看他的父亲他的母亲，然后我们也可以从这个女生 Annis 的视角去看她的老公她的儿子她的女儿，我们也可以从第三视角，也就是作者的这个视角抽离出来看整个大的历史背景和故事线。那电影呢就直接用了一个单线性的叙事结构，听起来很普通是不是？但是你在看电影的时候，第一个镜头就已经会非常的吸引你。第一个场景就是在一个茂密又安静的森林里面，然后有一棵参天大树，树的树枝和树干是非常粗壮有力量的，它的树根呢就是盘根错节的盘桓在地面。画面中呢就有个女生穿着红裙子躺在这些树根之间睡觉，我当时就会觉得她很像这个树根的一部分，但同时呢她睡觉的那个姿势又非常的像一个婴儿躺在子宫里面的那个形态，是非常的有安全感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野餐过，或者是说去公园晒太阳的时候，你总会想要找一棵树，然后坐在那个地上，那个地面是非常柔软的，你会觉得你好像直接跟这个大自然有了连接。这个很像什么呢？这个很像我们在看《阿凡达》的时候，那些生活在潘多拉星球的那些小蓝人们，他们总是会拿自己的那个辫子，然后跟那个树，就是那棵灵树做直接的连接和沟通嘛，这是非常的神圣的，所以电影一开始就带给我了这样的感觉。这个睡觉的人呢，她就是我们的女主角 Annis 了，她确实有一些神秘力量在的，她就被村子里面的人说成是森林女巫的孩子，因为她老往森林里面跑嘛，而且呢她又有一些灵力在，她的灵力呢用我们今天话来说就是算命，但是用当时的话来说就是能够看见未来，并且呢她也能够识别草药，然后给人家看病啊什么的，这也是当时所谓的女巫的职责。当然我觉得这里也算是电影的一个bug， 因为我们都知道无论是在中世纪的欧洲还是文艺复兴时期，你如果是一个女巫，那是什么概念？你是会被浸猪笼的，你是会被处死的，是会被火烧死的。无论是我们看过的莎士比亚的那个麦克白，还是白雪公主里面的巫婆，或者是哈利波特里面的黑巫师，那这种巫师总是给人一种神秘莫测或者非常阴险狠毒的印象嘛。历史上呢，其实巫师也是不受当地老百姓欢迎的，大家会把各种各样的天灾人祸归罪于巫师的巫术，所以是十分痛恨巫师的。非常疯狂的时期就是会对巫师赶尽杀绝，更别说我们看到的猎巫运动了。所以在莎士比亚时期，一个女生又被叫做森林女巫的孩子，跟人家握握手，掐住对方那个虎穴，就能看见她的未来，而且呢还会弄一点药草什么的。你说这个女生在当时不会死无葬身之地吗？所以这应该算是电影很大的一个 bug 吧。既然它会出现在第一个镜头里面，那么我相信导演应该是一开始就要让我们接受这个设定，就是在他的电影里面，女巫是有两面性的。一方面呢，女巫她不会像我刚刚说的什么受到极酷的刑罚之类的，但是我们看后面的剧情，虽然这个女生没有受到那么过分的刑罚吧，但是她确实是被村里人排挤的，也会受到大家的唾骂什么的。
另外一方面呢，他在森林里面就展现出他特别不为人知的一面，就是他跟大自然接触的这种神圣的、安静的、非常宽广的力量。接着呢，就是安妮斯一声召唤，他的好朋友就从天而降，这是一只鹰隼啊，停落在他的手臂上，他就像一个喂鹰人一样，就开始给这个老鹰喂一些食物。这是电影第一次出现鹰隼在天空盘旋，后面再出现就是他生孩子的时候，以及他的儿子死的时候。我觉得安妮斯应该是能够通过鹰的眼睛看见那种超自然景象，连接生死的一些设定的存在。其实在电影里面会经常看见使用这个鹰的符号。我记得莱昂纳多演的那个荒野猎人，他其实就是能够通过鹰的视角，然后看见敌人的踪迹啊，然后也能听到自己的儿子的呼唤。哦，对了，他的儿子叫 Hawk， 就是鹰的意思嘛。他儿子后来不是被杀了吗？然后莱昂纳多在临死的时候，他的梦境和幻觉里面其实是无数次看见鹰在天空盘旋的。我那个时候只是单纯的以为应该是跟他的儿子叫 Hawk 有关，但是现在想想应该是通过鹰这样的图腾符号，然后来诠释北美那个时候印第安人的萨满文化，就是鹰是连接天地的使者嘛，能够带着亡魂去往灵界，然后也能带给生者一些力量和启示。至于赵婷为什么要使用鹰的这个符号，确实不是因为历史上 Annis 就是这样的，其实历史上对于 Annis 的记载是非常的少的。所以其实赵婷的这部电影总的来说还是算一个同人文衍生的剧情。那其中使用鹰的符号呢，我想离不开赵婷她有蒙古族血统吧，因为蒙古族的这个萨满信仰里面其实是有鹰通灵的观念的。我之前看过一部电影，我忘记叫什么了，好像叫战神还是什么战神纪元之类的吧。导演他当时又说，在蒙古族文化里面，萨满就是鹰的化身，所以萨满它本身就能变换成鹰，穿梭于人间和灵界，它其实就等于说是一个媒介存在，所以就有了鹰能够通灵的这种说法。那个电影里面我有一幕印象非常深，就是那个萨满他变成了鹰之后，他进入冥界去取回了灵魂，所以那个鹰他不仅能够看到亡魂的世界，还能带着生者的这个意识穿越生死的屏障。我觉得这个设定就跟我看的《哈姆奈特》里面 Annis 为什么养老鹰不养别的动物有关。这种鹰作为古老的信仰，在《指环王》里面大家应该就比较熟悉吧。就比如说甘豆腐他不是被囚禁在塔顶的时候，就是一只老鹰把他救走的嘛，然后这只鹰不仅看到了甘豆腐当时的困境，然后还理解了他的使命。在霍比特人里面，这个老鹰不也突然出现，然后在孤山之中然后盘旋扭转战局，就很像那种天意的化身啊。不过我记得中国的很多传统神话故事里面，鹰好像都是反派养的动物吧。不过我感觉中国的很多神话故事里面，老鹰都是反派养的动物。像我看过的那个动画片《花木兰》，那个匈奴就养着一个老鹰啊，他要去找木兰的存在的时候，就是让那个老鹰在茫茫的白雪当中，然后去看花木兰在哪里。那老鹰的鹰眼嘛，就非常的准，一下子就找到了木兰，就是能够在黑暗里面为主人预知危险啊，然后甚至能跟什么精灵啊、巫师啊进行沟通的一个使者，就是送信的。哈利波特用的是猫头鹰啊，我们这里是指的老鹰。如果说老鹰是能够打破生界跟死界的一个信使的话，我觉得这一点就体现在电影里面 Annis 跟他的儿子哈姆奈特身上了。Annis 在作为森林女巫的孩子的时候，也就是他单身的时候，这个老鹰是时常陪伴在他左右的。后来他跟莎士比亚结婚，这个老鹰就很少出现了。我不知道是不是镜头表达的需要，或者是说这个老鹰它其实本身就是一种符号的幻化呢。反正老鹰第二次出现就是在他独自跑到森林里面生下第一个女儿的时候。我想这个时候老鹰它就是作为那个能够打破结界的信使出现的，它能够让我们看到生死，也就是当这个新生命出现的时候，它就是介于生和死之间，然后也能让我们看到自己内心的力量，也让 Annis 顺利的生下了这个孩子。
老鹰再一次出现就是 Annis 和他的2个女儿还有儿子一起埋葬老鹰的时候，没有错，这个时候老鹰已经死掉了。然后 Annis 就教他的孩子们说，如果你们特别思念已经去世的人的话，那就念他的名字，然后猛地一抬头，他就会出现在天空里。然后这个时候镜头就给到了Annis 的儿子，也就是哈姆奈特。哈姆奈特似乎在那个时候是看见了天空中翱翔的老鹰的，但是镜头是没有给到的，给我们做了一个留白的处理。后来老鹰的意象再一次出现的时候，就是哈姆奈特濒临死亡的边界点的时候，然后老鹰是盘桓在天空中，然后哈姆奈特抬头就看见了那个老鹰。我还挺喜欢电影里面关于老鹰的符号的，因为我觉得它像是整个电影故事的灵魂镜像，就是女主角那种力量的外化嘛。老鹰它作为生死轮回的一个象征，就像是连接了历史神话，然后还有所有跟女性主义相关的一个纽带。尤其是 Annis 她还有森林女巫这个身份存在嘛。我们先来讲一个史实吧，就是在16世纪左右，我可能说错了，大家纠正我，就是在16世纪左右的英格兰，就是驯鹰术它是属于一种贵族运动的，而且这种贵族运动它是被男性垄断的。当时呢是有严格的法律规定，就是什么身份才能养什么种类的鹰，比如说我们看到有一些油画里面就只有王室和顶级贵族才能养电影里面出现的那种游隼，那种鹰隼，普通的乡绅呢就只能养苍鹰。在当时平民养鹰是会被判刑的，因为在当时很流行打猎嘛，这种猎鹰它就是被视为权力财富的那种男性统治力的象征。更别说 Annis 她作为一个森林女巫女性的身份，然后去养鹰的话，其实就是不被大家允许的。这本身就是一种颠覆性的存在，它在男性主导的世界里用最男性化的象征物，然后宣告了自己的独立与力量。就像我们在电影里看见的，男性他反倒是成为了符号化的存在。比如说我一开始并不知道那个人就是莎士比亚，电影要到很后面莎士比亚他去了伦敦之后，我们才知道他的名字。一开始我们只知道他是拉丁语家教，是手套匠的儿子，他就是有各种各样的身份符号化的存在。其实就等于说我们平时贴给女性的那些标签，在这个电影里面男女互换了。我们也能看到这个没有名字的男的经常会被他父亲打，然后要求他去做这个手套，然后做的又不怎么样，他就天天幻想着自己能当一个作家，但是呢又好像写不出什么来，然后每天就关在这个屋子里点着一个煤油灯，然后就在那儿写啊写，然后还酗酒，写不出来还在那儿无能狂怒。其实在历史上莎士比亚是有一个 last year， 就是在1583年还是1582年到1592年期间，就是他一共消失了10年，也不是消失了，就是历史上是没有记载他这10年去了哪里。那整个电影就是以这10年期间为蓝本嘛，所以我们能够看到拍摄莎士比亚去干什么了的这个部分其实是非常少的，就只是以这个女性 Annis 为视角。虽然历史上没有记载莎士比亚这几年去了哪里啊，但是有一点可以确定，就是她这几年几乎是没有回过家的，没有承担过丈夫和父亲的责任的，是由 Annis 独自带大3个孩子，在那个村子里承受着生活压力、流言蜚语，还要面对丈夫失踪的那种孤独感。我们在电影里看到莎士比亚的形象永远是那种匆匆忙忙的形象，要么就是去伦敦，要么就是在伦敦，要么就是要回伦敦的路上。他就是个家庭里的影子，是缺席的丈夫，是不在场的父亲。这种缺席就一直延续到哈姆奈特去世，就是儿子葬礼的那天，他依然在伦敦啊，没有回来。所以他是一个非常游离的存在，但是 Annis 他是非常笃定的，他就是跟这个大自然跟这个村庄在一起的。影片里有一个场景还蛮打动我的，就是 Annis 他拖着那个鹰隼站在森林的边缘，然后阳光就透过树叶照在他和老鹰的身上，那个画面就很像中世纪的那种圣像画，就是把 Annis 塑造成了森林女王，而不是电影里面老百姓说她是森林女巫，然后老公去了伦敦打工，然后她是一个弃妇留守在家。她是有自己统治的领域的。
刚刚不是说老鹰是男性贵族的一个象征吗？其实历史上也有那么一两个女性跟老鹰有关啦，就比如说亨利八世的第二任妻子安妮，她就是用那个老鹰作为自己的一个徽章来去代表自己的野心和独立精神，然后她也被称为猎鹰女王。不过说到底，安妮也是一个贵族女性，不知道导演是不是从这里获得灵感，把贵族女性的象征然后落到了一个普通的乡村的女性身上，完成了一次权力的去中心化呢？我还想到一点哦，就是老鹰它是一个独居动物吧，我们好像基本上都是看见老鹰它是独自在空中翱翔的，其实跟爱丽丝的处境是呼应的。就比如说莎士比亚常年不在家，然后村民也孤立他，然后他自己就独自带大孩子，然后他还要面对生活的困难、瘟疫的威胁，还有他失去了哈姆奈特那种丧子之痛，他都是自己独自一个人生活的。我觉得他就跟这个鹰一样，在孤独中练就了生存的本领。我们也知道，不管哪种猛禽，它其实对幼雏的保护都是出了名的。就比如说雌鹰，它会拼尽全力去守护自己的巢穴，然后去喂养幼鸟。以前看动画片看的也蛮多的啊。也不知道电影一开篇，爱丽丝躺在那棵大树底下的时候，就是躺在那个地面的时候，她是不是通过鹰连接了大母神的力量，让她不再害怕死亡，而是把它看作生命循环的一部分？如果说大母神是生命和死亡的一个容器的话，其实鹰在很多文化里都有和死亡、重生这些有关。比如说我们熟悉的埃及神话里面的这个赫鲁斯，它就是代表着重生。然后北欧神话里面的鹰，它在世界之树的顶端。诶，对哦，电影的一开始是不是 Anis 就躺在这个世界之树的下面呢？应该是吧，因为镜头给了几个特写，就是给了那个生命之树有一个非常大的树洞，深不见底，我们也看不清楚里面是什么。那如果说这个鹰它栖息在世界之树的顶端的话，就见证着这个世界的毁灭与重生啊。说到毁灭与重生，就想到了莎士比亚的那句 To be or not to be， 这不就是他的一种哲思吗？其实也体现在了爱丽丝身上啊，说不定莎士比亚的灵感就是来源于爱丽丝跟他的孩子们呢。刚刚说到大母神，其实我想到一点，爱丽丝她是不是就是哈姆奈特里面作为大母神的一个人间的化身呢？就是森林它是大母神的领域，像土地啊、植物啊、树洞、河流都是母性容器的一个延伸。爱丽丝她从电影的一开篇就出现在这棵世界之树的下面，她在孕育着生命，守护着家人，在哈姆奈特死之后承受着生命回归虚无的那种剧痛。其实我觉得整个电影是有把莎士比亚美化，或者是说有把它弱化的。就比如说在莎士比亚去伦敦之后，他其实是有外遇的，但是电影展现的就是一个失去了儿子非常痛苦的父亲的形象，然后去创作出了哈姆雷特这样的作品的一个人。当他的妻子安妮斯去伦敦看这部戏剧作品的时候，看到的莎士比亚居住的环境也是非常孑然一身的。我不太喜欢这个设定，但是我还是非常的喜欢 Anis 的设定，因为 Anis 她展现的那种母亲在失去孩子之后那种承受的剧痛，其实是不亚于莎士比亚的。莎士比亚他只是把它创作成了一个作品，流传于世间，但是丧子之痛它不是一个单纯的悲剧作品，而是大母神原型的一个试炼，也就是 Anis 在人间的一个试炼，她在毁灭中完成转化，在失去里抵达永恒。这不就是我们最古老的母性力量、大地力量吗？我们所说的大地之母不就是如此吗？电影里面我觉得 Anis 她是经历了两个阶段的，也正是印证了大母神的两面性。一面呢就是给予生命、滋养万物的一个善良的母神，另一面呢就是去收纳死亡、主导轮回的恐怖母神，就是那种自然与无意识的终极象征。电影里面有出现一个希腊神话故事，其实是有反复出现的。在一开始莎士比亚给 Anis 讲的时候就出现过这个故事，然后在电影结束的时候这个故事又再一次重现了，就以戏剧的形式出现在舞台上。看过《燃烧女子的画像》的朋友们应该对这个故事不陌生了，说的就是
俄尔普斯为了去救被毒蛇咬死的妻子，就要去冥府里面把妻子救回来，然后他就闯入冥府，用琴声打动了冥王。在带回妻子的路上有一个规则怪谈，就是不要回头，但是没有想到他在最后一刻还是忍不住回望了，因为担心妻子不在嘛，他就回头看，然后结果呢就永远跟妻子天人两隔了。这个故事在刘涛演的那版新白蛇传里面也出现过，就是白素贞要送许仙他们回到人间，然后他们乘坐那条船就有很多冥界的那种小鬼啊还是什么的过来干扰他们，其中的条件就是让许仙不要回头，因为一回头你就会把这个人彻底忘记。果不其然，许仙他就回头了，他就忘记了白素贞，跟着就回到了西湖再见的故事。有点扯远了，我们再回到希腊神话。希腊神话应该算是这个电影里面的一个暗线吧，因为安妮斯的丧子之痛就很像俄尔普斯。在电影的最后一幕，也就是演绎哈姆雷特那个演员倒在舞台上的时候，然后莎士比亚他作为一个灵魂存在，然后他是有回头回望安妮斯的，所以安妮斯在丧子之痛的那种痛苦里面不断的挣扎，对儿子的执念，就对应了这个无法回头的冥府之路啊。莎士比亚他就用戏剧，也就是哈姆雷特留住了儿子嘛，就很像俄尔普斯用音乐去挽留住死亡，就挽留住自己的妻子。但是呢，安妮斯她最终完成了这个不回头不成立。其实她这样的完成是比神话更难的，因为它是属于一种活着的救赎。其实我觉得也间接的让电影的母题更具有一个永恒性，因为它是通过神话把个人的悲剧升华为人类共通的失去还有那种爱。所以当安妮斯向这个舞台伸出手的时候，所有的观众就伸出了手，那种震撼性是我正在看电影的时候我都能感受到的。哦，对了，这个剧院其实到现在还是能够直接的站在这个舞台的边缘，然后你是能摸到演员的脚的。有机会的话大家可以去体验一下在这里看戏剧是什么感觉，是不是跟我们平时的剧院不太一样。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已经看过这部电影的话，欢迎跟我交流。大家新年快乐。